嗨，我是陆克，今天来分享这次二月挑战 LV 值的通关队伍。这关的敌机量乐乐有极大优势，正好借这个机会实战。进关前建议先看自领人的细节补充，需要字幕攻略的人也可以开启 YT 内建的字幕功能。接下来看到这队的注意事项，血量要超过10万，拿破仑都要断魂枪，第二武装要有近航减 CD， 其他武装以血量加成为主。准备好之后就开导吧。一场这个小王八带有红绿灯，手敲木锥及灵化，力量球手敲6组以上的属性珠，占有记忆。乐乐，第二记二，走红绿灯。第二层两只能力继承，左边50%盾，地下球手销双十字，右边按住反手销盾。这边情况比较特别，因为角色做的定盘有差，盘面是光暗盘的话就直接转双十字，盘面是无主盘的话那就改开战友技二，点第四列暗第三列火转火暗双十字。下回合队长记忆，队长角色注意部，第三层攻前盾，光珠反手削盾，地要求13C以上。队长基尔点第四列按两次，兰斯洛特基尔，乐乐，兰斯洛特角色注意部。第四层一血，进场会还原盘面，16直昂暴风，然后第二回合会直接打死我们。第二角色猪，中间20滴全消。下回合第二记忆，第二角色猪，中间20滴全消。最后第二角色珠中间20滴全消。二血随机八格碎裂随进消，手消属性不相异，还有开机扣血25%。卡兹，兰斯洛特记忆，手消5C。第五层16直昂灼热2万红绿灯，并要求手消泉水，第二季二走红绿灯手消泉水。第六层一血，火外减伤95%，地下球手消火属双十字，占有记忆，占有第二点第三烈火，第二烈水，第二角色珠转火属双十字。而且进场会附加消除消木真抗，必要求15C以上。队长基尔点第一烈光两次，
Hero 角色注意部。第七神暗静消自残，然后每回会扣我们90%血。第二角色注意部。最后乐乐，每回第二角色注意部。第八层两只能力继承，左边要求手下全水，右边要求手下全暗，然后两只都要求手下7组以上的属性珠。乐乐占有记忆，塔兹角色注意部。第九层30级盾，敌人受伤的话还会反击。卡兹，第六技二，战友技二，点第五烈光，第一烈火。队长角色注意部。王冠血假设出地形，反馈10万，开气扣血25%，并要求手下全板。战友第二，点第五烈火，第三烈火。战友假设出盘面全消，停地形。二血50%盾，全板结界，并要求手下3组十字。乐乐，战友记忆。队长角色注意部。下回合队长记忆。队长角色注意部。三血无数强，手下都用减伤。兰斯洛特基尔，战友基尔，点第五烈火，第三烈火。战友角色猪照路径转。以上就是这次2月挑战 LV10 的通关队伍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